和我一样喜欢动物、烟火和高性价比的酒店控，湖州龙之梦动物世界大酒店，别错过！和动物做邻居，分分钟萌化你的内心。从上海开车2小时车程，走进大堂那一刻，感觉就像动物迁徙现场。气派的大厅很难不爱，同样惊喜的还有动物房间。酒店以6大动物为主题，我选的是斑马亲子房，可可爱爱又充满时尚感。卫浴都有小朋友备品，很贴心。阳台对面就是动物园，一早就能被动物唤醒。懒觉都不睡了，早餐很丰盛，选择多种多样，还有可以看见白虎的绝佳位置。不过建议错峰去，人多还是要排队的。吃完早餐，徒步到隔壁动物园，来场疯狂动物城奇幻之旅。坐上小火车看场表演，喂食大象和长颈鹿。晚上驱车几分钟到老街看场烟火，燃爆内心，太美了。或者买民俗小物，餐厅酒吧在这都有。2天1夜、3天2夜都不无聊，给你安排妥妥的，还不知道去哪玩的快充！